欢迎各位来参加这场由台大科学教育发展中心所主办的小型自由论坛。我是主持人高永全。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主题是台湾需要什么样子的专业医学与法学教育。我们现任跟前任总统都是台大法律系毕业，那以台大台湾大学来讲，我们过去的三位校长中就有两位是医学系毕业的，所以这个医学教育跟法学教育这个是在台湾真的是举足轻重的。那过去这一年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受社会瞩目的司法案件，所以呢我们觉得是很有必要来谈论一下台湾这个医学跟法学教育。先从你们自己的这个认知来评论一下你们所这个了解的这个法学跟医学。先从林教授开始来谈论一下你的这个观点。好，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来宾。我现在在国立交通大学科技法律研究所服务，我们马上要成立科法学院。那么我们成立科法学院很重要一个目的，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改革台湾的法学教育。那么诚如刚刚主持人高老师所言，那么确实在台湾长期以来法学教育是有很大的问题的。好，那我在这边也不会为法学教育去多做一些辩解，说一些众所瞩目的司法案件，那么判案的这个结果可能跟民众的预期有落差。那在这边倒是不由得我不需要需要去稍微讲一下，就说对法官跟检察官来说，他很重要的一个职责就是依法侦查跟依法审判。那么其实我们有一些问题，就是人民的这个落差跟这个判决的结果有时候不完全是司法人员所造成的，很多时候是法律本身条文构成要件的问题。好，那么民怨为什么会这样，这个有很大的原因是在于人民的法普知识的不够。好，就说我们为什么这么喜欢看名嘴的节目，因为其实阅读是很困难的，阅读是很耗力的，那么如果有人帮我们整理好，我们直接吸收，这不是很愉快的事情吗？好，那但是这样子的一个法普知识的推广，它所传达的到底是不是正确的，我其实非常的存疑。所以我后来这个放弃了这个高薪的律师工作，投入法学教育。我的人生理念有两个，第一个就是我希望提升台湾全国人民的法普的知识程度。好，那么这个其实在医界已经走了非常多年，比如说我们有康健杂志，我们有常春藤杂志，那么一般的人已经知道说我们要养生，我们要吃维他命，即使我没有生病。好，可是你会发现在整个台湾目前一般人民对法律它还是一个事后法学的概念，甚至有很多企业的老板公开说他的企业是不需要律师的，因为他觉得律师是不祥物送终凶。好，那如果他对于法学，一般人民对于法学的概念是这个样子，那根本不用提到第二阶段的法学教育，因为唯有一个国家它的法治概念，人民对于法治的想法能够提高，这个国家才有进步的动能。好，那么第二个就回到您刚刚提到的，可是一般人民的法治程度提高，那专业的法学教育怎么办？那么确实在台湾是非常欠缺专业的法学教育。那么为什么呢？最主要来讲有三大点，就是我们的法学教育它不够国际化，第二个它跟实务脱轨，第三个它完全欠缺科技整合的一个概念。那现在已经是全球的地球村时代，可是你可以看到台湾的法学不断的都被全球的这个市场边缘化。哦，那我们担心边缘化，可事实上我们有自己的特色。哦，所以我在做法学研究的时候有一个非常强调的重点，就是你必须在地化，然后你要全球化。哦，尤其是在中国崛起的时候，你怎么样不让自己的孩子未来在全球的法学市场被淹没。哦，他有这么多几十亿人口跟他竞争，他未来的对手可能是印度人、新加坡人、日本人、韩国人。哦，所以你的教育相对的，你的国际观一定要够。第二个，你跟实务是脱轨的。以我自己来说，我是台大法律系第一名毕业，第一名考进台大法研所，应届考上律师。可是我在工作的第一天，我才发现我连一张诉状都不会写，没有人教过我这些。传统的法学教育，他认为说我是一个 liberal art， 我是一个博雅的教育，专业这种比较 low、比较低层次的东西，这应该是大家到了事务所，大家到了司法官训练所再去补。所以你会发现说，一般的法律学生他在毕业的时候他是没有能力处理现实中的生活法律问题的。这就好像我们在讲说，诶，我们这个收了这么多的这个电机机械的学生，可是他连家里灯泡坏了他都不会修。好，法学教育出现非常严重的这种落差。那最后一个就是跨科整合。
比如说法学它其实是跟社会各个领域都息息相关的，比如说我们在处理医疗的案件的时候，我们就要医事法的背景，我们在处理公共工程共建案件的时候，我们就要有工程的一些知识。那法律它本身只是一个专业，它要能够跟其他的知识沟通接轨跟对话，那么这样子才有可能做出来的判决不要让其他判决其他的专业的人士认为说你其实完全不了解我，导致这个判决没有得到，没有办法得到其他专业的信服。那我想这三点是目前台湾法学教育的一个困境。那么是不是没有人在努力呢？我觉得也不尽。黄律师，你从实务界的观点，你怎么从这个一个 practicing law， 一个现在职业的律师的角度来看台湾的这个专业法学教育？我想我们面对的挑战有好几个不同的面向，一个是文化的面向，就是刚刚讲的宋哲兄，基本上大多数的当事人都是觉得倒霉才会进法院，而不是接受国家的司法服务。那因此我们对法律的态度基本上是既期待又怕受伤害，就是当别人对你不利的时候，你就希望法律来保护你，当你欺负别人的时候，那就觉得法律管太多了啊，基本上概念上是这样子。那这个是老百姓，我们可以说是从传统上完全不是一个民主国家、法治国家对法律存留在那种严刑峻法时代下的产物。那事实上时代是改变，我们也号称是一个民主国家，是一个法治国家，但比较不幸的是从国家到学校到社会到人民对这样一件事情是完全没有认真想过怎么样改变的。那我们所谓的法学教育其实就是因为它有个法律系，他有的教授从国外拿到博士学位，他需要教书，他就把德国的、日本的、美国的学问教到台湾来教，一开始大部分是这样子的。那么这些人教的时候是教他的母国，学术母国，不是土地的母国。他教这样的东西给我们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在学德国的刑法怎么规范叫做杀人，日本怎么叫做杀人，这样的东西当然是没有本土化的问题，那也不是真正的国际化。那这件事情其实到现在也没有太大的改变，所以我常常就说要解决这样一件事情，其实是我们要开始要导入一个法律不是贵族的，不是属于威权者或政府的，法律是属于所有人的。所以其实我们国家，我想国家应该有一个法治的蓝图，在这个法治蓝图之下，我们可能要问我们每一个老百姓需要多少的法律的支持跟协助，我们的每一个政府机关需要多少的法律的专业或知识或资料库或者人员的协助，我们每个企业有没有在国际竞争的时候得到足够的法律协助？当这样的需求大量被出现的时候，我们再来谈说我们的供给够不够，值好不好？当我们大家都当作法律是蛇蝎的时候，我们躲都来不及。我们其实不去检讨它要怎么改变，因为我们想象上它不可能改变的。啊，当我们的国家的高层来自于我们这样的一个系所毕业，但大家表现都觉得很差的时候，大家不会想要改变它，大家也不觉得改变它是有可能的。但事实上那是因为我们完全不知道法律系的毕业生对这个社会的贡献不应该是长这个样子的，或者说对社会危害竟然是这个样子的。好，所以我想就是说，如果这个国家可以让使用者，也就是真正的人民、企业或者是律师，好，比如在美国一个法学院合不合格，律师工会的意见很重要。在台湾律师工会从来没有表示过意见，所以你学校丢出来人就来找我，我就得用，我也没有别人可以用。但事实上我们感到不满意，我们不知道跟谁讲，也不知道谁会听我们讲。所以如果可以让使用者，这个使用者其实当然是所谓这个社会，但这个社会事实上是透过代理人来使用法律，就是律师。所以也许律师界应该要更积极的自己想要来做，当然也要期待这个社会认同律师界来做，来思考我们需要怎么样一个法治文化，那我们就可以评估我们还缺多少的人做什么样的工作，然后再回过头来看法学教育有没有提供这样的一个能量来满足这个社会要求。那很可惜的，我们在过去30年、50年，这个工作几乎是没有很有效率、很有制度的在逐步的往前走，几乎是各个学校、个别老师、个别学校也许有一些努力，但整个社会没有一个稍微具体的共识，所以这个也是很可惜的事。好，我想我们等一下会有很多时间来进一步讨论。